是咯，因为对我来讲啊，我买这产品，我想买这产品啊，最大的目的就是我改善我这个呼吸了，因为我怕我随时下，我以前有打呼，我是不怕的，因为最多打呼影响到旁边的人嘛，这是一点的话，就现在我是打呼到很严重，就睡到好像感觉呼吸不到就醒来，然后就口很干了，一个半夜要醒2、3次起来喝水，然后第一晚用的时候就醒1次来喝水，第2晚的时候也有慢慢改善，第3晚的时候我感觉是没有醒过来喝水那种哦，因为我每次半夜我醒起来口干舌燥啊，呼吸不到了我要喝水的。现在我也深深感觉到我爸爸的感觉，因为我爸爸他也是这样的，他的床头要放一杯温水的啊，那我就很好奇，难道人家睡会半夜起来喝水吗？不会的嘛，因为我以前还年轻，一睡就是到天亮了，所以我现在我睡到半夜起来喝水啊，我就知道我爸爸的痛苦，所以我可能用一下，然后看经济允许的话，可能就会再帮我爸爸买一套这样。